朋友，大家午安，欢迎收看《时间密码》，我是王智玉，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华信投顾的分析师林和彦老师，和彦哥你好，智玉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和彦。好，和彦哥，赶快带我们来看今天台北股市哦，是跌了41点，最后收在8985点哦。那么今天量759亿，可是呢，其实哦，很多人都说，这两天是不是要快点布局？因为呢，礼拜三大家期待说会有好消息发生呢。好的，今天成交量700多亿。对，好，我相信很多人看到礼拜五欧美股市那种跌法，对，道琼一跌就300多点，欧洲股市德国跌了200多点。嗯，哦，看了我相信这两天可能假期大家过得可能心里蛮忐忑不安的，就没想到今天台北股市竟然比预期中来得好很多。对，强，虽然没有量。可是指数并没有跟着下去，代表其实市场卖压也不重。那我想归根究底，两个因素，一个因素应该是我们涨得没有人家多，另外一个大家在期待礼拜三大幅条款是不是有可能会拿掉。对，如果有可能会拿掉的话，那相信这个将是一剂很强的一个强心针。嗯，好，那礼拜五美国股市跟欧洲又大跌，到底什么因素？我相信报纸上已经讲得沸沸扬扬了，那这个跟完全我们在这几天来一直跟大家报告的，还是跟油价有关系啊，还是跟油价有关系。其实，在礼拜五的时候，美国跟欧洲都没有经济数据发布，在没有经济数据发布之下，能够跌那么多，一定是有原因的啊。礼拜五的时候，国际油价，德州轻原油又破新低，来到57.49，所以石油公司大跌，拖累了指数。那拖累指数的同时，也会逼迫，因为毕竟这波美国股市跟欧洲涨很多，很多股票涨20%、涨30%，看到指数一跌之后，这种获利了结的卖压一定会被逼迫出来。好，所以油价一跌之后，你看石油公司从埃克森美孚、壳牌啊、英国石油到达尔这些石油公司，全部跌幅都超过2%以上。那银行股也蛮弱的 ，JP Morgan、美银啊、花旗、大摩、高盛啊。银行股都跌，那甚至连科技股卖压都被逼了出来。你看这次石油股，我们在节目里面跟大家谈石油股谈了蛮久时间，然后一开始就跟大家讲过，这次石油根本就是在玩割喉战，否则以目前的时机点，是整个北半球很冷啊。对，最近光是台湾哦，台湾是亚热带气候，台湾已经是很舒服的地方了，还是会冷啊。还有老人家不幸被冻死了，好几起。那你看，连台湾这种地方亚热带气候都已经那么冷了，那北方更不用讲。主要经济体包含加拿大，对不对？美洲的部分就是加拿大跟美国嘛。欧洲几乎都在北半球，而且都是蛮偏北的。然后整个亚洲地区啊，亚洲地区的话，像中国啊，包含韩国、日本、俄罗斯，全部都在北半球。所以在冬天，依照以往的情况。冬天到天气特别冷，主要的工业国都会下雪，所以燃料用油需求会很高。这个时机点其实不是油跌的时候，可是却在这个时机点，国际油价，你看从108块没有底啊，几乎没有底在崩跌，所以这个绝对是有特殊因素啊，不是供需的问题，绝对是有特殊因素。这个我们所讲的在玩割喉战，那割喉一定会怎么样？割到断嘛啊，所以。上礼拜跟大家讲过，油价是没有底的，你看越跌越深，啊，58.8，这不是最新的价格，最新的价格已经来到56块钱了。礼拜五的时候来到57，最新今天已经来到56了，那个一天都是2块钱2块钱在掉。你看那个石油公司，道琼大涨2000多点，石油公司根本就是一路跌的，这个就是被油价给拖垮，因为油价越跌越深。石油公司的利润一定是越来越薄，好，甚至跌到一个成本区之后，甚至变赔钱了，啊，变赔钱。这个在比口袋深度。你看，在道琼的工业股里面，道琼它只有30家而已，在道琼里面，石油公司这个是石油公司，对，这个跟石油有关系。开拓重工它专门在生产就是开采石油的一些重机具，啊，所以跟石油股其实是息息相关的。所以这一组在整个30档成分股里面，其实占的比重是蛮高的。好，那这一波美国股市被石油给拖垮，其实你也不用看得太过严重了，因为彭淮南主席也出来讲过了嘛，石油如果跌到一个程度，其实对于总体经济发展是好的啦，是好的，因为石油价格一低之后，
发电成本降低，那么很多厂商他们的营运成本是降下来的啊，所以长期眼光来看，油价一直居高不下，在100块钱、90块钱已经很久了，这个对于厂商的负担是蛮重的。那如果长期价格能够压到50块，甚至于40块，这个对于全球的经济来说是有加分的效果。只是在短期内，它还没见底之前，股价在价格在跌，石油股首当其冲。石油股跌的时候，会对于道琼工业指数形成压力。那道琼工业指数形成压力的时候，也会迫使一些卖压被释出啊。所以油价跌是对于国际来说是短空，可是却是长多的啊，这是长多的。这连彭淮安主席都出来这样讲。那其实这一波全球股市涨幅都蛮大的，行情也无好，人工大刚一直起拢袂回啊嘛，对。这一波能够一口气涨得那么凶，涨幅都20%以上都没有休息到，这已经是很了不起了。啊，一般来讲股市都是大涨小回，再涨小回，这种涨涨跌跌应该都是蛮频繁的。这一次是一口气连涨2个月，好，连涨2个月。所以这个地方你要关心什么问题？不是现在跌的问题，你要关心的是，到底整个涨势结束了没嘛？如果整个多头架构没有结束，它只是多头的一个修正坡，啊，你就不用怕嘛，就等它下来，赶快买嘛，对不对？相反的，如果它是多头结束，开始进入空头的话，啊，当然咱都要有警觉性嘛。可是似乎以目前来看，应该还没有那么悲观。为什么没有那么悲观？记不记得我在10月份的时候跟大家谈过，每年10月以后全球都会走一大波。原因在哪里？原因在每年10月以后开始进入全球的消费旺季。整个消费旺季从感恩节，11月份的感恩节，到12月份的 Christmas 耶诞节、元旦，紧接着衔接亚洲的过年。那目前才刚过了什么？过了感恩节而已啊。感恩节只是买气的刚开始而已。真正最旺的是在耶诞节跟过年，紧接着亚洲的过年2月份，所以真正的旺季消费还没有真正的点燃呢、啊。既然真正的旺季消费都还没有真正的点燃，那多头怎么可能会这么快的结束啊？所以这一波的大涨其实只是一个开始而已。那开始就涨了20几%，那你短线上让它修正一下，有利于后市的再攻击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行情不需要太过于紧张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波，道琼工业指数从15855点，一口气没有休息的涨了2136点，2136点，你看它回档1/3，哎，正好到嘛，1/3正好也在前一波的高点附近嘛，所以你想哦，一波段的行情大涨回档，如果能够守1/3的话，那是怎么样？那是超强的格局啊！依照技术分析的理论，行情涨一波回档能够守1/3，那是超强势。如果回到1/2，那个气可能会比较弱一点。那回到1/3，当然就起不来了啊！就像一个人，你一蹲下去啊，蹲到地板上，那你就起不来了、啊，对不对？稍微膝盖微弯，这个跳起来会更高。所以道琼回来1/3，其实还是属于相当强势的格局。好，所以尤其回到前一波的高点，接下来这2天应该有机会往上再攻，好，就往上再攻。为什么这2天有机会再往上攻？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谈到哈。那以费城半导体涨更多，涨了29%。你看费城半导体，它回来连1/3都没有，1/3正好是在前波的高点位置，它连1/3都没有。道琼是正好回到1/3，费城半导体是完全连1/3都看不到，超强啊，更强啊。那为什么道琼会回的比较多？因为有石油股在里面，费城半导体它单纯只有半导体公司而已，所以表现起来是更强的。那德国顶礼拜五落200几点，我们来看德国，德国这一波从8354点一口气啊涨到10093点，回档1/3，哎，还没有到啊，所以它回档连1/3都还不到啊，回档连1/3都还不到，整整涨了20%，所以回档连1/3都没有，其实以目前的格局来看的话，还是一个相当强势的格局啊，所以唔免想过烦恼啦。那日本股市日经也是一样，这一波从14529飙到18031点，去3500点啊。虽然说有内阁改组重选的问题啊，可是这次内阁改组重选似乎安倍的
所率领的团队又是大获全胜，拿下了国会三分之二的席次。那这次回档连三分之一也是不到啊，所以主要股价这一波的回档其实都正常，在股票市场其实涨涨跌跌都是过程，重要的是趋势有没有改变。那你这一波回档感觉起来好像幅度还蛮大的，可是因为之前涨太多了嘛，对，所以回来连三分之一都没有破，甚至连三分之一都没有到，整个结构上其实都还很扎实。那最强的当然还是中国大陆的股市，大陆股市这一波涨了35%，35.7%，从六月份起涨的算起来是53%啊，全球涨幅最大的。那回档正好三分之一，丁磊摆回来三分之一守住之后，马上要拉上来，所以整个的大陆股市表现上守住三分之一还是很强的格局。那台北股市本来就落后人家很多嘛，我们连人家的一半涨幅都没有，所以台北股市整个涨幅落后人家的情况之下，表现也会来得比较稳啊，表现也会来得比较稳。那今天台北股市，大家原本很担心啊，美国一下跌300多点，德国一下跌了200多点，大家就烦恼讲，今日台北股市干嘛一亏就亏，百几点还下落去，就没想到早盘跌了80几点之后，拉了回来，在收盘前还剩下跌20点而已。最后收盘的时候是跌40几点，为什么台北股市能够开低走高上来？知不知道原因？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跟大幅条款还没有很直接的关系，因为大幅条款是礼拜三的事情，不能杀刚的代金。今天一个很重要的，来，你看国际油价，今天一月份德州的清原油，顶礼拜五新低57.3，今天早盘电子盘的部分又跌了1块钱。因为这个石油本身来讲，它的主要交易是在美国的晚上，那白天它有电子盘的交易，在电子盘交易的时候又大跌了1块钱，可是从跌1块钱之后，紧接着大概从10点半开始一路大涨上来，从56.25一路拉升到58.73，安尼扭两块银片，扭两块银片，扭两块银扭几趴？两块银是大概扭4%呢，从低档扭4%起来。所以台北股市跟亚洲股市就被它硬生生给带了上来。那你想哦，如果油价今天早盘56，止跌6块，晚上都还没开盘，它都已经拉2块钱了。那今天晚上美国股市如果油价进入反弹的话，那股市会有反弹。这个可能性就很高。我这样一点你就知道。所以我刚刚跟大家讲过，今天晚上欧美股市有止跌回升的机会，因为第一个回来。道琼正好守三分之一，其他连三分之一都还没有，所以代表那个格局是很强的格局。加上石油在今天白天的电子盘交易里面已经破低点之后，强力拉升2块钱上来了。好，如果晚上油价继续做反弹，那有利于美股跟欧股的止跌回升。所以今天台北股市能够拉回头，知道原因了吧？因为油价的关系。所以股票市场它是一个很多元化的市场。好，你要眼观四面，耳听八方，注意汇率，注意国际，同时连油价都要注意。好，这个都是息息相关到的。那台北股市这次，你看今天量700多亿，其实今天这个行情很强啊。为什么说很强？你注意看哈，今天从一开盘之后，大盘跌80几点，可是主要的指标股、主要全指股其实都很厉害。比如说。2303的联电，导播我们看一下联电。今天联电一开盘之后，几乎没低点，一路拉上去，起半支。你如果单纯看联电的走势，你完全感受不到今天大盘的下跌。另外，台积电2330，上礼拜外资卖了很多台积电，可是今天台积电反正不跌哦，到底谁在买的啊？动动脑筋想一下，到底是上的不诶？我想跟政府部门应该是有关系的啊，外资一直在卖这支股票，可是今天反正跌不下去。另外，3008的大立光，啊，股王今天也是很稳啊，对，没有因为大盘跌而下去，没有啊。所以之前我教过你们一个观盘的技巧，股王股后是当天盘势的领先指标，甚至于是多头的新兴指标。如果股王很强，那个大盘你不用担心，怕了弄个 U 豆 K 啊。另外，3658的汉维科。汉维科今天也是表现很稳，啊，收盘的时候尾盘跌20块钱，那你这种1000多块钱的股票跌20块，大概只有不到1%而已，1%，大概1%而已。那尤其你看，
2409的友达，跟3481的群创，今天也都很稳，大概都一跳两跳而已。上礼拜外资还持续在加码这两只股票，今天摆外资几乎是天天卖超，只是卖超幅度不大，大概每天都是30亿、40亿。你看它这一波涨了，大盘涨了700点上来，外资买了1300亿，买1300亿，每天只卖30亿、卖40亿，那个其实都不痛不痒啦，啊，那幅度真的不痛不痒。可是当它在卖超的过程当中，反而友达、群创是持续一直买超的，而且买超都在前几名，都在前两名、前三名。群创这波两个月时间，外资买了已经超过80万张了，友达买超也超过70万张了。这个价格基期都很低啊，啊，价格基期都很低，获利是7年来最好，股价在历史底部，所以难怪外资拼命买，拼命买。所以你看到外资一直在买这些股票，代表外资它的一个多头操作是没有改变的啊，所以你不用自己吓自己，放心啊，放心。有时候做股票的时候放轻松很重要，因为你心情一紧张吼，是你看到盘面，你的心七上八下，你很难做出正确的判断。很容易股票就被洗掉啊，或者该卖舍不得卖，错失机会都很可惜啊。所以随时保持冷静的头脑是很重要的。华亚科，你看今天华亚科，同学们看一下华亚科3474，华亚科，哎，今天也是拉尾盘啊，对，等都变成 key 啊，下半场一路拉上来啊，下半场一路拉上来。我上礼拜特别跟大家谈到华亚科，我把外资操作华亚科的动态跟大家来做分享。你看这一波，从22块、24块飙到62块，外资是一路大卖16万张，可见得这一波的上涨跟外资是没关系的，外资股票自己也被洗掉。到了62块钱，外资硬把它压下来，又卖了33000张，两个波段总共卖了19万张。可是从8月8号开始，行情在10块钱里面，外资大买了29万张，把之前卖的19万张买回来，还继续加码了10万张。总共买超了29万张，所以我提醒你说，外资跌10块钱，3、8、4、8来的，买了29万张，似乎还没有停手的味道。那到底为的是什么？你要了解人家的动机嘛，对。所以今天台北股市开低走高，华尔科今天开低一下子而已，尾盘一路拉高收，翻红啊，翻红。要注意啊，外资一直加码，一定有它的用意。当然，什么用意？我讲过很多遍，不再重复啊。接下来如果49块钱再站上去的话，开始飙是值得期待的。最近有一些特定人士也开始在喊了，明年度第一轮是会大缺货的啊，明年第一轮是会大缺货的。做股票吼，信心真重要啦，你如果没有信心的话，再好的机会给你都没有用。这两天我在高雄、台中、桃园办讲座，实际上跟现场的观众在互动，我也调查了一下手中持股比重大概几成，我问的结果你知道，很多人持股比重都1成。哦，真的啊？对，我一问之后就知道了，很多持股1成、2成。我说难怪大盘没有量，因为你们都是不敢买啊，宁可抱着现金不敢买。那你们这样子的话，你看这段时间以来我推荐的标的档档涨幅都2成以上，那是不是很可惜？你随便买要赚1只停板、2只停板、3只停板，三只停板嘛，在21%嘛，对不对？要赚个2只停板、3只停板都有机会啊。可是你没信心，再好的股票都没有机会啊，再好股票都没有用啊。所以信心很重要，你一定要看清楚整个大盘的架构。有信心，敢走你敢赚有钱。所以为了建立大家信心，我们上礼拜开始推出至尊双霸天。至尊双霸天，刚刚两支股票，一长线一短线。对，有些股票你做太短可惜，可是每次股票都做长线，你会疲乏掉，啊，你对于市场敏锐度也会降低。所以我们一档短线只做2、3天的行情，你看哦，上礼拜先做起基，62块钱买，一买之后三天又要68块，那有10%，对，2、3天时间也就10%了。泰博。从139跌到90块，但跌顶礼拜哩，礼拜二泰博有没有100块跟98买2、3天的短线，12月9号，当天一买之后，礼拜三是马上要涨停了，100块买，隔天刚好涨停107了，再来礼拜四不强，不强就卖掉了、啊，
卖掉两天就5%啦，啊，两天都5%，那这样下来不是很快的？一个10%，一个5%，阿米15%，我这个绩效没有灌水哦。我如果要灌水的话，你看泰博我卖掉之后，今天还到111耶，对不对？我是假装没有卖，就好不是赚更多，那卖就卖啦，对不对？没有必要灌水嘛。我昨天礼拜我特别跟大家讲，我们短线股现在布局这一档，两个月营收创历史新高，季会成长62%，获利也会创历年新高。继续上高票，我们来看，顶礼拜我买的，啊，上礼拜我买的冲泰5474，45.5元买的，11月营收创历史新高，短线两三天操作。你看今天大盘一开盘杀盘，一点都揪到起来啊，又是4.7%。那光是这样三次而已，两个礼拜做三遍短线，两三天的行情，起基10%，对，泰博5%，再加上冲泰4.7%，啊是咪两礼拜时间尔做三遍就19%啦。那这种短期之内让你赶快看到进账，赶快看到进账，那你的信心一点一滴恢复起来就会比较快嘛。所以你信心还很缺乏的啊，信心还很缺乏的，林德燕鼓励你啊，林德燕鼓励你直接跟上我们至尊双霸天啊，跟上我们至尊双霸天，一长一短，我用短期之内短线的方式赶快累积你的获利，让你信心倍增啊。没信心的广告时间跟我们联络。是，好，这个是我们恒彦哥推出的这个至尊双霸天，大家做参考哦，那么不要错过咯。我们休息一下，更多精彩内容马上回来。人员投顾顶级服务，专人规划，提供顾客专属服务人员，客户全方位的投资建议，提供最具专业性且值得信赖的金融服务，期待能够成为顾客最忠诚的终身理财帮手。洽询专线02-2321-9933 2321-9933。妈，我赢了！太赢了！我好用你寄来的铁牛文工伞，健康扎扎，中气袂顺，都已经好啊呢。铁牛文工伞会当气胸、解郁、通血、透中气，效果袂歹哦。阿英哦，有放假来，赶紧回来哦。好，好。强力铁牛，铁牛文工伞。成双当然比较强，远传4G绝配双频，全球第一个700+1800双频网路，室内户外不止快，还更稳。搭配远传4G多款旗舰机零元，独家送米奇双头随身碟。最干净，专门微爆新碧林。新碧林到底是像：一陈仁凤，二沈曼娟，三杜仁德。即日起，编写简讯 WHO 传送至55123，回答剧情相关问题，就有机会把奖金带回家。全民揪出神秘人，悬赏奖金加倍200,000。活动详情请上三立官网。向喜新比人，明暗揭晓。时代考验青年，还要创造时代。我不抽烟，我不喝酒，我们不乱五口香肠，我们选择环保的，还有魔鬼薄荷嚼糖。我爱那清凉的薄荷糖，我喜欢嘴巴不停的动。奥迪 A4 动能与效能的完美协奏 ，A4 Sedan 25 TFSI 优惠实施中，进化科技定义未来。好，欢迎回到时间密码，赶快请恒彦哥带我们来看看个股的看法。好的，你还没有信心的人，至尊双霸天，一长线一短线。尤其短线两三天行情快速累积你的获利、嗯、你看第一档淘一支做起基两天10%，对，泰博
两天一买，隔天就拉涨停。上个礼拜五买冲泰，今天大盘杀盘，大盘的逆势涨上来4.7%，两礼拜三支底线19%。我相信这样的做法，在累积你的信心部分会来得比较快。啊，你们好得哦，你不要跟哦，因为这两天就卖掉了。冲泰我们礼拜五买，今天大涨，明天再拉高，搞不好我就丢掉了。所以你不要看电视来跟啊，这个你跟不上啊。你要做，你直接加入行列，我带着你做。那当然有些股票，你不要每次股票都做短线，有些会大涨的很可惜。要做波段的，找那种高获利、高成长、低本益比的，尤其底部的股票，那个都很安全，跑起来利润也会很大。你看我锁定的股票，档档获利都是创历年新高。对，比如说像昂宝，对，从360跌到150，这波一反弹上来，187块，对，一下子就30几块钱了。今天昂宝也是涨啊，大盘跌昂宝今天也是涨啊，对不对？另外，东硕获利也创历年新高啊，去年5.3，今年13块，这个底部打完之后，一路涨上来，到现在回也回不来啊，回也回不来。这个联军今年获利10块钱，去年6块，也是获利创历年新高。这股价讲完之后是回撤颈线、回撤压力线之后。是不是上来了？整个大底做完之后，包含这几天大盘怎么杀，它还是下不来。联军间也是很强啊，也是很强。所以在选股上，你要做波段，跟着我脚步，用这种方式找那种最好的公司，股价在底部，本益比不到10倍的啊。可是也不要什么都做长，一档短线来建立你短期的信心，自尊双霸天。你现在信心不够的，股票也谈那边追，一长一短就够了。大家进来跟上我们脚步。是，好，今天非常谢谢何彦哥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再见。